诛仙动画又出问题了。当诛仙动画第25集播出后，网友发现了矛盾的地方，结果导致诛仙动画被喷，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诛仙是一部大 IP， 自从动画开播后就备受众多漫迷的关注，在动画的观众中有相当大的一部分群体是看过原著的粉丝，所以只要动画出现一点设定上的问题，马上就会被发现。诛仙动画第25集播出，道玄为了抵挡鬼王的攻击，守护青云门，迫不得已亮出了诛仙剑，诛仙剑正开启，漫天的剑雨连绵不绝，鬼王手下死伤惨重，即便鬼王及时开启防护，但长时间遭受诛仙剑的攻击，鬼王也顶不住。当时苍松在看到道玄亮出诛仙剑，十分的惊讶，没想到道玄竟然已经修炼到太清境界。鬼王为了活命临阵逃脱，事后鬼王在和苍松讨论的时候又说，发动诛仙剑需要达到太极玄清到太极境界。就是鬼王这句话说出后，瞬间遭到了网友的吐槽，甚至有情绪激动的原著粉直接怒了。其实按照苍松道人的说法，本身并没有错，想要发动诛仙剑至少要达到太清境界，但是鬼王这个时候不懂装懂，又说发动诛仙剑需要达到太极境界，这就导致动画出现了前后矛盾的地方。因为动画随意修改设定，导致道玄真正实力无法从动画中得知，所以不少看过原著的粉丝就直接开始吐槽鬼王所说的话并没有遵从原著小说的设定，所以这引起了原著粉的不满。甚至有网友认为编剧根本就没有搞清楚诛仙的境界划分就开始写剧本了。当然诛仙动画开播后之前也有过不少的改编，这应该是动画的一个大胆尝试，结果似乎并没有受到欢迎。不知道大家对于诛仙动画更改设定惹怒原著粉是怎么看的呢？